主啊，2025年10月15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但是，圣经咱做来听读，提多书第3章第1节到第8节。现代第一版圣经，提多书第3章，着提醒大家，互将执政者甲当权者，通准备好势，做逐项好事。着劝因毋通诽谤别人，毋通冤家，着和气友善，用温和的态度对待所有的人。因为咱家己以前嘛是无知识、悖逆、行迷路，做种种情欲甲享乐的奴隶，伫恶道甲怨妒中得度活，互相怨妒，彼此厌恶。毋过，咱的救主上帝慈悲仁爱显明的时，伊有拯救咱，毋是因为咱家己有好行为，是因为伊有怜悯，通过互人重新出世的洗礼，甲圣神的更新拯救咱。通过咱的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有将圣神丰丰富富甲咱灌压，互咱通靠伊的恩典称作义，承受所仰望永远的活命。即句话通相信。我爱你特别强调这个事，通互信上帝的人专心做好事，这个事拢真好，阁对人有利益。但是，想起以前的我，情绪无稳定，冲动容易发性地。但是自从结婚以后，太太真正幼稚的特质帮助我暴躁的脾气收敛真济。太太捌讲，伊介意安静踮伫厝内，袂爱出门，但是和我结婚以后，常常对我世界去，互伊有机会欣赏真济水的景色，体验无同的生活。根据强编国语词典修订版的解说，但是是连接前后两个分句，表示转接关系的连接词。但是后面的分句往往有互人意想袂到的变化，甲前一个分句反差极大。基督的信仰指出，做互人甲上帝自我别人，万米失去合宜的关系。假使无但是，咱的人生竟毋是无指望。台湾教会公报捌报道卢台和牧师的见证，伊呼吁毋通轻视罪的捆绑。卢台和少年的时就加入帮派，捌犯恐吓、抢劫、卖军火等的罪，掂过全台14个监狱。虽然伊陷入罪中无法度自拔，但是伫伊坐监的期间，有一位女大学生不断写批关心，带伊认捌耶稣，对安尼性命改变。后来，这位女大学生成做伊的家后，伊也委身做牧师，世界做见证。这段奇遇，互卢台和见证讲，相信耶稣基督，佮信靠伊，伊就会使开力，帮助人改变，体会上帝恩典，永袂欠缺。保罗伫罗马书第3章23节讲，因为所有人拢犯罪，抵到上帝荣光得袂到。保罗察觉内心的交战，当伊愿意行好的时，稍却纠缠不休。咱也常常受诱惑，背逆上帝犯罪。
搁因为罪的缘故，无法度行好。保罗提倒讲起家己，伊甲正信徒以前也是对上帝无知背逆，做各种情欲和享乐的奴隶，心存恶毒，搁互相仇恨。但是救主上帝已经显出伊的慈悲和仁爱，拯救咱。咱简单安尼，上帝还有将圣神丰丰富富甲咱灌压，做互人沉沦。互你加载，保罗甲正信徒因着上帝的恩典，人生旅途出现但是的转折，互咱通靠伊的恩典称作义，承受所仰望永远的活命。以前我常常问太太，我面对的引诱挑战真济，你相信我无？伊总是回答：我信上帝。从来袂讲我相信你。后来我终于明白，伊即句话的真意是：咱并无完美，但是咱有上帝的恩典，互咱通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。进而互夫妻之间有合宜的关系，会当行出合上帝心意的好事。伫生活中，上面有各种诱惑吸引咱犯罪；另外一方面，不如意的事往往十有八九。假使人生旅途中无但是，结果会安怎呢？感谢上帝。以前咱检采无知、背逆、迷失，但是咱也有机会得到上帝慈悲的救赎恩典。默想，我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无？教会是蒙恩罪人的群体，我的教会安怎见证前我失丧，但是今被找回的恩典？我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无？教会是蒙恩罪人的群体，我的教会安怎见证前我失丧，但是今被找回的恩典？咱做伙来祈祷。圣父、圣子、圣神三位一体的上帝，以前我虽然无知背逆，但是感谢你的恩典，还是临到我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